前段时间，品牌哥拿到了新房子，开始了装修之旅。一直聊天吹水的业主群里，也冒出了很多讨论装修细节的话题，比如要不要无主灯、乳胶漆选什么色、电视柜悬空还是落地等等。大多数讨论内容其实都挺和谐的，得出的结论也颇为一致，但唯独在是否安装净水器这一环节起了较大争议。有人认为净水器完全是智商税，喝了几十年自来水也没见得出问题。还有人则反驳，小区自来水闻着有味道，烧开后水垢明显，不安装净水器不敢喝。一部分已经决定安装净水器的邻居又卡在了安装什么类型的净水器上，比如前置过滤、厨下、台上、壁挂，又或者是纯水机或矿物质水机等等。在没有装修之前，真不知道原来一个小小的净水器还有这么多学问。所以这期节目咱们就专门来聊聊这个话题，净水器到底要不要安装，具体又该怎么挑选。咱们日常使用的自来水主要取自江河湖泊或地下水，自来水厂经过沉淀、消毒、过滤等多道步骤，达到卫生部出台的生活饮用水卫生标准规定后，才输送到水泵站，进入千家万户。理论上，自来水厂输送出去的水肯定是符合饮用标准的，但不代表水到你家的时候还是纯净的，因为很多水污染属于不可控的二次污染。最常见的是管道污染。我国在初期铺设自来水管道时，大多使用铜管、铸铁管、镀锌钢管，长时间使用后管道老化，一方面重金属析出，另一方面容易滋生铁锈和细菌等污染物，长期饮用会对肾脏、肝脏造成极大负担，危害人体健康。其次，高层小区使用水塔或地下水箱二次供水，蓄水箱不及时清洁，密封不严，会导致病毒、青苔甚至红虫滋生，产生大量细菌。打开水龙头时，可能会出现流出的水有颜色和异味，甚至有悬浮杂质，水质浑浊，完全失去了透明度。而且你还永远无法预料，哪天你家的自来水管网会不会受到重大污染。我们从网上随便搜索下，就能找到非常多的案例。据央视网报道，今年5月6日，山东省临沂市平邑县一小区，不少居民反映家中自来水浑浊发臭，居民连洗澡都不敢。调查发现，原来是自来水管网被自备井水倒灌，导致整个管网串联污染。再往前，2023年10月，广东省茂名市茂南区书房岭森林社区，多个小区业主反映，家里的自来水里竟然有青苔、铁锈、红虫等让人难以忍受的异物。此外，还有2014和2015年，甘肃发生过2起重大水污染事件，兰州市民2次涌进超市，将货架上的矿泉水一抢而空。恐慌的原因是自来水厂的自流沟受污染，以致自来水含苯超标。近年媒体频频曝光的背后，即可管中窥豹，可见一斑。可惜这些问题是自来水厂目前技术上无法解决的痛点，更不用提水中长期存在的消毒水位和水垢了。所以对消费者来说，在自来水从水厂到自家水龙头这个漫长的过程中，面对可能出现的污染，我们能够解决和干预的，要么就是在家常备瓶装水，要么就是安装净水器。但塑料瓶含有大量化学物质，长期饮用产生的微塑料容易随着饮水进入人体，对健康造成潜在影响。而且瓶装水接触阳光、空气，容易滋生细菌、长青苔。相对而言，安装净水器即滤即饮，喝的是活水，长远来看，使用成本也比瓶装水低很多。既然如此，那哪种净水器才安全有效，适合我们中国家庭的呢？我们查阅了大量资料，从零开始一次性讲清楚这背后的弯弯绕绕。净水器的类型多种多样，首先应该明确的是自己的安装环境，这决定了你能买到的净水器净化效果上限。大致分为前置过滤、厨下、台上、壁挂和嵌入5种。前置一般安装在水表箱内的主进水管道内，是整个全屋用水的最前端过滤装置。这玩意儿过滤网比较粗，大概40微米左右，只能拦截大颗粒物杂质，如泥沙、铁锈、水草、虫子等等。如果对水质要求更高，就得加强装备了。厨下、台上、壁挂和嵌入式都属于末端净水器，过滤效果更强。但台上和嵌入类型的净水器，大部分都离不开水箱。换水箱麻烦不说，内部还容易长苔藓。壁挂和嵌入制的都要预埋管路，安装复杂，很多家装环境不合适。而过滤能力强、安装便捷、美观易用的厨下净水器是大部分家庭的首选。厨下净水器安装在水槽下的橱柜内，不占用台面空间，美观整洁，水流量大，日常取水和烹饪方便。奥维云网数据显示，厨下式在整个净水器市场中大概占比70%。看到这儿，你可别直接跑去选购了，因为还有更重要的细节等你做决定。家用净水器的核心原理就是过滤，行业主流的过滤技术主要分为超滤型、RO 反渗透型和矿物质保留型。
超滤净水器滤净度只有0.01至0.1微米，过滤效果十分有限，只能滤除水中的大分子物质，不足以过滤掉重金属和有机污染物等极其细小的物质，不建议直接饮用。RO 净水器的过滤精度为0.001缪，能过滤水中的细菌、有机物、重金属等各类有害物质，也包括矿物质元素，所以其过滤出来的水属于纯净水，几乎不含任何溶质、离子。而矿物质净水器顾名思义，它能够往纯净水里添加或保留矿物元素。超滤机过滤精度不达标，不建议买。那纯水机和矿物水机买哪种好呢？首先，我认为矿物质水肯定是不可或缺的。我们喝的水是雨水落到山体大地上，经过岩石的层层过滤形成的。自然水里本身就有矿物质，山体就像大自然的过滤器，赋予水独特的矿物成分。喝矿物质水符合自然之道。就像我们都知道，有机的食物更好。为什么？就是因为它符合自然发展规律。其次，世卫组织和教育部都普遍认为，水中的矿物质是不可替代的，因为水中矿物质种类丰富，能弥补饮食结构不合理导致的微量元素摄入不足。例如，钙在儿童、青少年骨骼发育上起到重要作用，镁对于老年人稳定血压、心脑健康有重要影响，钾在孕妇维护神经系统、呵护胎儿发育方面有重要作用。而且，水中矿物质是离子状态，更容易被人体吸收。纯净水呢，它彻底滤除了原水中的各种离子和有机物，绝对的纯净安全，浓度低，溶解度高，细胞亲和力强，更容易代谢。对于婴儿和长期吃药的老年人、代谢能力弱的人群，纯净水不增加肝肾负担，用纯净水泡奶、做辅食、打豆浆、果汁等更加健康纯粹。服药时饮用纯净水也更有利于药物的充分溶解吸收。用纯净水煎熬中药，药中成分能更好的吸出效果。女生还可以用纯净水湿敷、冲泡、涂抹式面膜。美容院、皮肤科用的都是纯净水，没有杂质，不堵塞毛孔。从长期饮用、均衡膳食、满足家庭不同成员饮水需求的角度，建议矿物质水和纯净水都适量饮用。放在以前，想要在家里实现纯净水和矿物质水的无限供应，只能分别买 RO 机和矿物水机。而现在，随着技术的不断成熟，美的率先推出了既能出纯净水又能出矿物质水的净水器——美的净矿双水机。它是美的博士研发团队走访了中国3000户家庭，溯源东南西北中5大水源地，历时730天的研发带来的新一代净水器，搭载了净矿双芯系统、AI 动态双水路调节算法，既能出纯净水又能出矿物质水，一台机器直接治好你的选择困难症。纯净水模式带来更加洁净的饮水体验。采用全新升级的帕斯卡 RO 滤芯，能够有效滤除农药残留、抗生素、致癌物等140多种新型污染物，除菌率99.9%。过滤后的水几乎只剩下水分子，获得了家电院 CCLC 6星认证，比普通净水器过滤的更干净。值得一提的是，这个先矿水模式的矿物质水技术，市面上常见的有添加型和选择性过滤型。第一类添加型，通常是把自来水通过 RO 滤芯过滤成纯净水后，再人工添加矿物质进去，伪造成矿物质水。这种偷换概念的玩法有明显的劣势，因为后添加的矿物质是把矿石放在滤芯里，无法精准控制析出量，多了有害，少了没用，并且添加的矿物质过于单一，比如很多厂家喜欢用含锶的矿石，长期过量补充锶会破坏人体离子平衡，导致电解质紊乱。第二类选择性过滤型。技术原理上是选用钠滤膜和 RO 膜混合过滤，通过等比例降低过滤精度来保留矿物质。听不明白没关系，大白话就是故意降低滤芯的过滤精度，人为放一些矿物质通过。但这个过滤精度比例不好控制，大了水中的杂质过滤不掉，小的过滤的太狠，留下的矿物质含量又太少，和纯净水没啥差别。而美的采用的是全新的先矿还原技术，通过电荷吸附，把相去除掉来自水中的重金属、有机物等有害物质，把当地特色的钾、钙、钠、镁、锌等矿物元素保留下来。这个先矿水滤芯获得了 NSF 认证，过滤效果有权威保障。大家都听过一方水土养一方人，不同地方水土的矿物元素和含量都有差异。你在一个地方长期生活，适应了当地的水土，去到外地会水土不服，就是这个原因。只有这种先矿还原技术过滤出的矿物质水，才能做到因地制宜，符合当地水土，最适合当地人饮用。另一方面，水源对饮食文化的影响也尤为重要，很多地方的特色美食离开了当地的水源，味道就变了。典型的例子，茅台酒就得用茅台镇的水酿造才能有那味儿。试想一下，如果咱们用纯净水来做饮食用水，岂不是就失去了本地美食的灵魂？
所以在一方水土养一方人的理念下，美的净矿双水机的矿物质水也在发扬本地美食风味上也更胜一筹。比如老广爱煲汤，用矿物质水来煮，就跟用泉水煮一样，不仅味道更香醇，水中离子浓度较高，食材渗透到水中的成分就会相对减少，能够降低老火汤的嘌呤，更健康。用矿物质水泡茶、泡咖啡都更有一番风味。咱们中国家庭大多都是3代同堂，这样一台净矿双水机，充分满足了全家3代人饮和用的需求。比如对肠胃代谢较弱的小婴儿来说，只用纯净水冲泡奶粉或做宝宝辅食，可以保证食物的纯粹性，不给消化系统造成负担。女主人需要做涂抹式面膜，用纯净水对脸部皮肤的吸收也更好。不信你去看美容院、皮肤科都用纯净水。家里有基础病、长期吃药的老年人，饮用纯净水不给肝肾增加负担。特别是结石患者一定要喝纯净水，而家里成长中的青少年、孕妇以及身体健康的成年人，适量饮用矿物质水可以补充身体所需的微量元素。煮饭、煲汤等烹饪也可以用现矿水，矿物离子和食材发生反应，让米饭更香醇，面条更筋道，面包更松软。作为美的净水器中的集大成产品，这款机器还解决了另外2个行业痛点。不知道大家听没听过一种现象，无论多牛的净水器，静置一段时间后放出的第一杯水，杂质和重金属都很多。这是因为滤芯里的阿雾膜浓差极化不可避免。限于篇幅，具体原理不再解释。总之，这是肯定存在的，因为行业内无法解决，大家就都闭口不谈。但是作为龙头的美的不能这么做呀，必须得想办法搞定。工程师们另辟蹊径，既然解决不了阿雾膜的天生缺陷，那就从滤芯流道和水系统上去解决。理论上，只要滤芯内部的废水浓度低或者水量少，就能解决这个问题。刚开始，美的净水团队尝试置换的思路，就是把有害的沉水定时排出，赶到滤芯外之后，再用纯水补充进去。但这样又出现了另一个问题，每天多次排水，就意味着要平白无故浪费好多水，直接增加咱们的水费负担，是对消费者的不负责。紧接着，第2代技术诞生，原理简单粗暴，就是优化算法，尽量用更少的废水去置换纯水。但是少不代表没有，净水器的水泵还是要定时去启动去排水。试想一下，大半夜睡得正香，你家的净水器突然自己启动去排废水，是不是很吵闹？这种方式显然不够人性化，净水团队只好马不停蹄地开发第3代零沉水技术。这次换了一种思路，通过流道的方式去解决排水问题。听不懂没关系，给大家直白的解释下，也就是在滤芯里设置一个纯水仓，利用空气柱压缩后的反向作用力，停机时把一部分废水挤出去，将滤芯内部的纯废水比例提升7倍以上。不得不说，美的团队实在是厉害，竟然利用纯物理方式解决了这个困扰行业多年的用户痛点。除此之外，美的还顺便把滤芯阻垢物堆积的问题也解决了。前面咱们说过，传统净水器除水垢的方式是添加化学阻垢剂，可能2次污染水路。有良心的厂家肯定不用化学阻垢剂，而是纯物理方式阻垢。但纯物理方式会导致滤芯中的污垢堆积，同样2次污染水路。美的团队想到了一个妙招，即使用螺旋式的滤芯流道。太复杂的原理说着太费劲，简单给大家解释下，就是用水流去快速冲击流道里堆积的污垢，再用前面提到的零沉水技术把冲击后的废水排出去。如此一来，就把用水安全做到了极致化。最后总结一下，美的净矿双水机有4个方面，我觉得非常不错。一是很硬核，博士团队研发，多年品牌积累，中国水还得中国品牌来处理。2是很全面，既能喝纯净水，又能处理成矿泉水，我全都要。3是很安全，第3代零沉水技术和螺旋式滤芯流道多重保障。4是很贴心，1000G 大通量，可变流速，定量取水，静音降噪。如果你还在看各种科普，搞不清楚到底该喝什么水，那就别纠结了，赶紧整一台美的净矿双水机，花1种钱得2种体验，岂不是美滋滋？